江山如此多娇，因无数英雄竞折腰。人间如此繁华，邀九天神灵起扶手。乾坤大地，风物长宜放眼量。纵横万里，八荒六合平生意。锦绣中国，在这里，你发现了风的美，你发现了水的美，你发现了山峦的美，I think that the beauty is born in our heart, and on the road we can better see it. Because I need to prove it. That's the real meaning of travel. You 开始祈祷，这场如梦似幻，却又似曾相识的奇遇，不要结束。那些最惊艳的风景。最新的那抹颜色，终将铭记在你的过往。当你沉醉其中时，你将成为最好的你，另一个你。世界上没有哪个地方与这里相似。